Hello， 大家好。搞错了，再来。哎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慕然。今天在我的家乡演出啊，然后我在吃东西，吃东西。这里有音乐演奏家。好。咱们这边呢是有这个今天。这玩意儿就是吃肥肉。Nice， 这个爽，很爽。哇，哇 ，Amazing！ 现在我们吃完饭了，然后带大家去看一个在成都的我的第二个家。走。Few inches later， 我们现在到了，去看一看。大家都知道我是一个网瘾少年，所以我现在带大家体验一下成都的网吧什么样子。半个人，我不知道我什么时候才能打开。今天人特别多，排队要排很久，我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打游戏。这个是我老来的，这个电竞馆，然后这个是老板的狗。他天天冲着网管吼，我也不知道他们有什么矛盾，然后挺乖的。这边可以称之为我第三个家，因为我也是个麻将职业选手。网吧有麻将，你敢相信吗 ？Later， 朋友们，请问我这辈子还有机会去 LPL 赛区吗？Yeah.